我哄睡了宝宝，爬到丈夫蒋涛身边，伸手就想去抚摸他。老公，给我吧，我们大半年没有了，我是个正常的女人啊，也有需求。蒋涛用力地把我的手抓住，不让我碰他。不是跟你说了，我妈走了，我要给她守孝，3年不能同房，这才过了7个月，你怎么就敢提这事？我哭了，你别拿这个当借口，你老实说，为什么不愿意跟我亲热？蒋涛白了我一眼，坐了起来。我说的都是实话，我妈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人，虽然她走了，但是永远活在我心中。还有，你身上那奶骚味太恶心了，离我远点。这些都是推诿的借口。我紧紧攥着床单，逼迫自己不去想真正的原因。自从我怀孕后，蒋涛就没有再碰过我一下。有几次我担心他会憋坏，提出要用手帮他，却被他讽刺，你是有多贱，怀孕了还总想这事，对得起你肚里的孩子吗？我很委屈，明明是为他考虑，怎么在他眼里就成了贱妇呢？我们结婚1年多，夫妻生活屈指可数，而且每次都必须是我主动，他才勉强配合。我也不是没有怀疑他出去偷吃，可是他每天下班准时回家，晚上也没有出去，就在家里陪着婆婆，所以偷吃似乎不太可能。我也想过，莫非他取向不对，但也不像，他不娘，也没有走得特别近的男性朋友，因此我才想不通，他是个正常的男人，为什么不像其他男人一样？婚前，闺蜜坏笑着提醒我，她刚结婚那会，老公一天要她3、4回，可把她折腾坏了，害她差点路都走不了。没事别跟他腻在一起，男人一天到晚就想干那事。闺蜜告诫我，然而这样的事从来没有发生在我身上。蒋涛对我冷淡至极，两人很少有交流，倒是跟他妈有说不完的话。有时候我会觉得他们母子俩才是一对。我向闺蜜抱怨，闺蜜却认为这很正常。蒋涛自幼丧父，是妈妈一手把他拉扯大的，听妈妈的话也是应该的。可我总觉得蒋涛对婆婆的感情没那么简单。不过我这人很现实，婆婆对我不错，给我足够的钱花，所以婆媳关系挺好，我也就不跟蒋涛计较太多了。晚上8点多，我正在家里给宝宝喂奶，手机响了，是邻居打来的，急得不得了，你快到广场来，你老公跟人打起来了。我吓了一跳，蒋涛对我不怎么样，但是对外一向谦恭有礼，他怎么可能跟人打架呢？我的眼前瞬间出现了一幅他被人打趴在地上的画面。我把宝宝交给保姆，就出了门。婆婆去世前，蒋涛下班回家后很少出门。婆婆刚去世那段时间，她很是消沉，整天把自己关在家里。可最近3、4个月，她老往外跑，说是出去散散心。我提出跟她一起去，却被她拒绝了。等我赶到广场时，蒋涛还在跟人纠缠着，而对方竟然是一个60多岁的老头。我急了，这年头老人不好惹啊，万一给打出好歹来，那还得赔得倾家荡产啊。我赶忙上前去劝阻蒋涛，让他放开手。老头一看就明白我们是夫妻了，阴阳怪气地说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老婆长得挺不错呀，年轻貌美的，你怎么还要跟我抢一老太太呢？她又没钱，你图啥呀？老头话音刚落，周围看热闹的人发出一片嗤笑声。我脑袋嗡的一声响，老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还没有理清头绪，人群中突然走出来一位穿着旗袍、化着浓妆的大妈，冲着老头凶神恶煞地喊道，老李，你这是干啥呢？没事给我添堵是不是？快撒手！老头一听，身子哆嗦了一下，抓着蒋涛衣领的手就松开了。大妈来到他们跟前，狠狠剜了老头一眼，这才挤出笑脸对蒋涛说，小蒋啊，抱歉了，他没伤着你吧？你别跟他一般见识，快回去吧。这声音听起来嗲嗲的，温柔的快能挤出水来了，跟他吼老头时截然不同。蒋涛整了整衣服，阴沉着脸，一言不发的转身走了。我看了一眼那个大妈，就紧跟着他往家走。老李的话像一把刀一样扎在我的心上，他口中的老太太应该就是那个大妈了。她身材保持得很好，凹凸有致的，只可惜脸上厚厚的脂粉也不能掩盖她的皱纹，看上去至少也有50多岁了。蒋涛每晚都出门，莫非就是为了她？想起他刚才盯着老李的眼神，充满了腾腾杀气。
这是我第一次看见他如此凶狠的神情，不禁打了个寒战。但有些事必须要弄清楚。我让保姆带宝宝出去，坐到了蒋涛对面。蒋涛像是知道我想问什么，直接掐断了我的念头。如果你想继续待在这个家里享受荣华富贵，那就啥也别问。我心里一沉，原来他一直都明白，我嫁给他就是图他家有钱，能让自己过上好日子。当初相亲，蒋涛是跟妈妈一起来的，他几乎不说话，都是他妈妈在问话。我当时就觉得蒋涛是个妈宝男，嫁给这样的男人不会幸福的。可是家里人都觉得这并不是什么大事，男人都是有了媳妇忘了娘，只要结婚了，男人就会改变，不会太依赖妈妈。我长相甜美，学历高，追求我的人不在少数，但我思前想后，最终选择了相亲这条路，为的就是找个金龟婿，所以还是嫁给了蒋涛。因为他家不仅有一整栋楼可以收租，蒋涛还在国企上班，嫁给他就等于捧上了金饭碗，一辈子不愁衣食。我在物质上的确是得到了满足，可是在生理上和精神上却得不到半点交流。蒋涛冷落我，我还能勉强接受，如今他竟然为了一个上了年纪的女人跟别人打架，我实在无法忍受。你是我老公，我就有权知道你为什么要跟别人打架。夫妻之间也是有隐私权的，我不想告诉你的事，你最好别问。你跟我说隐私权，你为了个老太婆，在众目睽睽之下跟老头子大打出手，脸都丢光了，你还有什么隐私可言？我越说越气愤，你说你是不是跟那个老太婆有一腿？蒋涛怒不可遏，抬起巴掌就要往我脸上扇下来，啪，脸上顿时火辣辣的疼起来。我呆愣在原地，他的行为无疑证实了他和那个女人之间肯定有事。这下我倒是冷静了下来，他跟一个年龄大他许多的女人有暧昧关系，令我觉得自己受到了莫大的羞辱。但是现在我不能乱了手脚，我们本来就没什么感情，若是再激怒了他，被他扫地出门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也许是蒋涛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，缓了缓情绪，今晚这事就让他过去吧。我和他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但是我不想解释，就这样吧。说完，他去了书房，关上了门。我很想相信蒋涛，可是看他刚才激动万分、急于否认的样子，足以说明他们的关系没那么简单。如果他找的是比自己年轻漂亮的女孩，还能说他是受不了诱惑而鬼迷心窍，可对方是个年过半百的大妈呀，他绝不可能是一时冲动而跟他好的。而且看那大妈的样子，似乎很懂得拿捏人心，对蒋涛说话轻声细语的，他很吃这一套。我脑子里乱糟糟的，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。这时保姆回来了，把宝宝放到我怀里，看着可爱的宝宝，我下了决心，一定要保住自己的婚姻，跟蒋涛搞好关系，让他回归家庭，给宝宝一个温暖温馨的家。什么？不可能，肯定是你搞错了，他怎么可能会喜欢老女人吗？闺蜜显然不相信我的话，我看这其中肯定是有什么误会。我看你啊，别整天窝在家里带孩子，把自己收拾清爽了，他就不会冷落你了。看看，这就是蒋涛给外人的良好印象，从小玩到大的闺蜜信他，不信我不禁苦笑了一下。闺蜜看我愁眉苦脸的样子，对我说，好吧，万一，我说万一他真是外面有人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宝宝还这么小，你不能不为他考虑啊。我叹了一口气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烦着呢。你可千万别冲动呀，有钱男人哪个在外面没人吗？你看开点，只要他给你钱花就行。目前似乎只能如此了，只要他不过分，自己就睁只眼闭只眼吧。我开始重新化妆打扮，也尝试着讨好蒋涛，可是这一切都是徒劳的。蒋涛依旧对我提不起兴趣，依旧每晚出去散心，并且回来的时间越来越晚。我选择了隐忍，不管是为了孩子还是为了自己。直到那天，我终于忍不下去了，我带着宝宝出去，刚走出小区门口，就被老李给拦下了。我很害怕，以为他是来找茬的，推着宝宝就要走，不料他却诚恳地说，妹子，请劝劝你老公，让他离开我家春花吧。我停住了脚步，回对道，你怎么不把你家老太太看好？老李走到我身边，压低声音说，你别那么大声，你不要脸，我还要呢。我推着车子慢慢往前走，老李一边跟着我，一边说，最开始我以为是你老公想在春花身上捞点钱，
但我错了，你可能还不知道吧，你老公对春花是有求必应啊，他要啥就给买啥。前2天刚给他买了个名牌包，听说要1万多呢，搞得他都不愿意多看我一眼，还骂我是穷鬼。我大吃一惊，蒋涛竟然给那个老女人花钱了，而且还是大手笔。而且他们2个还有更让人不齿的事，他们，老李说到这里，声音都有点颤抖了。春花说，你老公比我厉害多了，他们2个太丢人了。多日来的猜测突然得到了印证，我有点接受不了，只感到一阵眩晕。如果不是紧紧抓着婴儿车的把手，我恐怕会倒下。说什么守孝3年不能同房，说什么我身上有奶骚味，那通通都是借口。他宁可跟一个老太太鬼混，都不碰我一下，这是何等的奇耻大辱啊！我缓了缓，转过头去问他，那你想怎么办？老李撸起袖子，给我看胳膊上的淤青，你看，这是昨晚我去堵他们的时候被你老公打的，我打不过你老公，所以让你劝劝他，把春花还给我。这世上又不是只有她一个女人，你明知道她是这样的人，为什么还要守着她？老李眼里闪着光，你觉得呢？她多有魅力啊！你老公这么年轻，都愿意为她付出金钱和身体，更何况是我呢？我听出了老李话里有讽刺的味道，我还比不上一个老太太有魅力。我查了蒋涛的账单，短短2个多月，他花了30多万，看来老李说的都是真的，我不能再忍了。那个老女人已经触及了我的底线。那天蒋涛上班前，我说要回娘家几天，她面无表情地嗯了一声便出门了。我带着宝宝去了闺蜜家，请闺蜜帮忙照顾宝宝。接连2天，我都掐着点到蒋涛公司对面的便利店里守着，并在他出来后一路跟踪着他。可他竟然中规中矩地回家了，而且一直待在家里没出来。我很是疑惑，难道他知道我在跟踪他，还是他已经悔改了？第3天早上，保姆打电话给我，问我什么时候回去，要不要准备我的午饭。之前我回娘家，保姆也会打电话询问，所以我当时并没有感到异常，回答说还得过2天才回家。挂了电话，我想了半天，才觉得不对劲，那就是保姆打电话的时间不对。以前我回娘家都是习惯吃过午饭才回去的，这保姆是知道的，可她却打电话问我回不回去吃午饭，反常了。为了一探虚实，我给保姆打了个电话，让她去看看宝宝的纸尿裤还有多少包。我不在家里，因为你说还得几天才回来，先生就给我放了假。我这会刚上公交车，保姆回答。我一听，赶忙把宝宝往闺蜜怀里一塞，就开车往家跑。女人的直觉告诉我，蒋涛要干坏事了，而且是在家里，我不能放过这个机会，要当场把这对狗男女揭穿，做个了结。我把车停在地下车库，想了想，打开了手机，想看看监控画面，却发现连接不上了。这蒋涛做事够细心的。我焦躁不安地坐在车里，脑子里是蒋涛压在春花身上的画面，我恨得咬紧了嘴唇。我算了下时间，觉得他们应该在办正事了，才推开车门上楼去。我在电梯里，整个身体都控制不住的微微发抖，气愤、紧张、焦虑一起向我袭来，压得我几乎喘不过气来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轻轻地开了门，果然玄关上放着一双暗红色的高跟鞋，客厅里却没人。我的心猛地抽了一下，痛得我流下了眼泪。我蹑手蹑脚地走到客房前，门关着，却也挡不住从里面传出一声声销魂的叫声，其中还夹杂着男人粗重的喘息声。我颤抖着双手打开了手机的录像功能，然后疯狂地捶门。蒋涛，你个混蛋，给我开门！开门！里面的声音戛然而止，只有我愤恨的叫喊声。门开了，令我始料不及的是，开门的人竟然是春花。她一手扶着门，一手扶着门框，微微斜着头。哦，还会玩捉奸这招呢，不简单呀！语气里是满满的挑衅，嚣张极了，完全没有第三者被原配捉奸时该有的害怕和慌乱。我愣了一下，往房间里望去，看到蒋涛正低头坐在床边。我举起手机正要拍摄，却被春花一巴掌拍在了地上。我瞬间感受到了春花强大的气势，不禁有些有悔自己轻敌了，该找个帮手才对的。既然你都看见了，我们也就不藏着掖着了。没错，正如你看到的那样，我们睡了。
还睡了不止一次。小涛他爱我，不爱你，你明白了吗？春花依旧咄咄逼人，我气得浑身哆嗦，伸出手就打了春花一耳光。随着啪的一声响，春花捂着脸，回过头委屈地对蒋涛说：“小涛，他打我。”蒋涛蹭的一下就冲了过来，对着我的嘴巴左右开弓：“你竟然打他！”我捂着脸，恨恨地问：“你真的不爱我？不爱我为什么要娶我？”蒋涛冷冷地回答：“是我一直没喜欢过你，是我妈叫我娶你，我才娶的，也是我妈叫我跟你生个孩子，我才跟你睡的。你就是我们蒋家传宗接代的工具，明白了吗？”他的话就如同一盆冷水，把我浇了个透心凉。我似乎明白了，他不是妈宝男，而是有恋母情节，才会对婆婆唯命是从。婆婆去世了，他的世界就坍塌了。直到遇到春花这个风骚的老女人，重新找回了被支配的美好感觉，才有了安全感。而春花吃透了蒋涛的心理，才会如此有恃无恐，敢公然挑衅我。蒋涛或许是真的爱春花，但春花却不一定爱他，而是跟我一样图钱。但我深知，按照眼下的状况，跟春花斗，我毫无胜算。蒋涛已经在我的唆使下对自己动手了，再纠缠下去，只会让自己受伤。这时，我感到胸部一阵发胀，想起该给宝宝喂奶了。我从来没有如此冷静过。为了宝宝，我一定不能受伤，不管是心理上的，还是身体上的。我狠狠地瞪了他们一眼，转身走了。身后传来春花胜利后得意的笑声。闺蜜了解了整件事的经过后，目瞪口呆。她仍然无法接受蒋涛是个有恋母情节的人，并爱上了一个老女人，而且那个老女人还不要脸到登堂入室。这些事我都不愿意去想了。我原本是想把蒋涛拉回自己身边，给宝宝一个完整的家庭，可现在这个想法已经不现实了。蒋涛第一次动手打了我，那么就会有第二次、第三次。在没有爱的婚姻里被家暴，除非是傻子才能接受。我眼下要考虑的是如何尽可能的在离婚时分得更多的财产，这才是重中之重。我跟春花交过手，深知这女人绝非善类，不好对付，因此要有十足的把握，才能提出离婚。我还没有想好怎么对付他们两个。老李又来找我了，当他听说我要放弃婚姻时，脸上布满了失望之情。既然你没办法，那我就要用我自己的方法来解决这件事了。老李咬牙切齿地说完，迈着踉跄的脚步离开了。我想，我都打不过春花，他一个老头，本身就对春花充满了爱慕之情，还能拿他们怎么办呢？还不是去自取其辱。然而，几天之后，我准备睡觉了，突然接到了警察打来的电话，说蒋涛出事了，让我立即到医院一趟。我的心脏突突直跳，有了非常不祥的感觉。我赶到医院时，蒋涛还在手术室抢救。从警察口中得知，一同被送来医院的还有老李和春花，他们也受伤了，不过是轻伤，并无大碍。原来老李埋伏在春花家楼道里，看到蒋涛背对着他在敲门，就拿着早已准备好的匕首冲下楼梯，不料由于紧张，脚下一滑，正好一刀刺中了蒋涛的后背。老李本来只是想吓唬一下蒋涛，让他离开春花，他见自己闯了大祸，情急之下只想拔刀走人，结果蒋涛还没来得及做出反应，刀一拔，他就受到了2次伤害，鲜血立即就染红了衬衫，人当场就倒下了。春花听到声响，开门出来一看，立马乱了阵脚，不是马上拨打急救电话，而是操起手边的扫把就去打老李。老李回想这段时间以来受到的屈辱，顿时爆发了，追着春花就要刺他，幸亏他跑得快，不然身上准多了几个窟窿眼。他们的打斗声惊动了邻居，邻居立即报了警。警察赶到后制服了老李，并第一时间叫了救护车，把蒋涛送往医院。我瘫坐在手术室门口，脑子里乱糟糟的。我哪能想到老李一大把岁数的人还会这么冲动呢？如果当时察觉到不对劲，劝劝他就好了，现在也不至于闹出这么大的事。这时手术室的门开了，医生走出来，遗憾地告诉我，蒋涛由于失血过多，抢救无效死亡。我顿时眼前一黑，昏了过去。蒋涛因为跟老头争抢老太太被杀死的事，很快就传开了，多数人都把这当成了笑话。有人批判蒋涛是渣男，老婆还在哺乳期，
就不顾夫妻情分出去偷情。有人嘲讽蒋涛重口味，连老太太都能上，也有人说我作为老婆不合格，蒋涛得多饥渴，还会饥不择食，连老太太都能啃得下，我不堪重负。办完丧事后，就全权委托律师负责蒋涛的案子。我带着宝宝搬离了这个是非之地。我回想起自己这段短暂的婚姻，我当初是冲着财产来的，现在如愿以偿了，可我却丝毫没有快乐的感觉。宝宝也许是饿了，一直在我胸前蹭，可是这次打击早让我回了奶。我看着宝宝，不禁潸然泪下。我想，早点戒奶也好，今后我一定好好培养宝宝做个独立的人，不能像他爸一样